今天主要和大家来讲一下如何在一台电脑上面开10个、50个甚至100个账号，而且每个账号之间都不会被关联。你不论是养号还是注册账号都是可以的。我下面就举了几个例子，像国内有9个平台：今日头条、搜狐、百家号、小红书、新浪、网易、知乎、豆瓣，还有简书，甚至包含淘宝、天猫这几个都是可以做到防关联的。还有国外的平台 Paper、Lynda 和 Bphone 也是可以的。首先我们还是需要搭配一款反指纹防关联浏览器，具体今天来给大家操作一下。我们先去这个浏览器的官网去下载一下。好，现在大家可以看到已经打开网页了。这款浏览器号称是用虚拟浏览器配置文件代替若干电脑。我们先把它下载下来，因为我已经下载过了，所以这次就不下载了。我们到桌面先打开，登录一下。左边我们可以看到有个新建浏览器配置文件，我们点一下。点一下以后，这边我们可以看到的它的那个操作界面，有些朋友可能会看不懂，什么字体啊、Flash 啊这些都看不懂的话，我们可以直接点击右下角获取随机配置文件就可以，因为每次点一下它的配置都是不一样的。好，我们这边上面先备注一下。然后我们还需要一条代理 IP 来实现。我这边用的是911S5。我先简单的配置一下。现在可以看到 IP 已经改变了，然后保存配置，然后我们找到刚刚的配置文件，双击打开，然后我们需要用到一个第三方的指纹检测网页，去检测一下指纹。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是美国的 IP， 但这边发现了这个问题：系统时间和语言。那我们重新修改一下这个配置文件，右键编辑。因为我们这次用到的是美国的 IP， 所以这边语言也要选择美国 US， 这边也是。还有时区在右边设置，这边有个基于IP 设置时区，勾了这个就不需要去手动勾选了，我们直接打开这个勾就行了。然后点保存配置，然后需要重新打开浏览器配置文件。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浏览器是100%干净的了，也就是说我在这个浏览器上登录任何一个账号都不会被其他账号关联。我拿国内的知乎举个例子好了。
我在这个浏览器上登录一个知乎，然后再去开另外一个新的浏览器登录一下知乎2号，然后和刚刚一样获取随机配置，然后我们需要换一条 IP。测试一下，好了，现在也是美国的 IP 了，然后点保存，然后我们这条也是美国的 IP， 我们需要语言也改美国，然后时区勾选一下，启用基于 IP 设置时区就会自动设置了，然后右下角点保存，我们打开这个新的浏览器。还是老样子，我们需要检测一下这个浏览器的指纹是否干净。这条 IP 是本来就是不干净的，我们需要再换一条 IP。因为有的朋友 IP 是不干净的啊，如果像我刚刚的情况的话，需要更换一条新的 IP 才可以。好了，现在可以看到这条 IP 是100%干净的，而且浏览器也是100%干净的。我们可以拿刚刚的浏览器做一个对比。操作系统、浏览器这些版本都是不一样的，大家可以看一下 ，IP 也是不一样的。这样的话，我在这边登录第2个账号也是可以的。2个浏览器之间不会被关联。如果你要登录5个、10个甚至几百个的话，都是像我这样操作就行了。像这款浏览器来说的话，一般国内国外主流电商网站、广告联盟那些网站，基本上都是可以规避风险的。也就是说，你多注册几个账号，在我们这个浏览器上面登录的话，也是可以不会被关联，不会被网站追踪到。好了，今天主要就是给大家来看一下这个教程。至于你要用在哪几个网站上呢？那你就随便自己去用吧，反正或许你现在在用的，在这个教程里面是没有说到的，但是方法都是一样的。好了，那今天的教程就到这里。